全球燕窝的最大产地，占全球燕窝总产量的80%。游客来到印尼风光明媚的巴厘岛，开放给游客参观的燕窝观光工厂，是去巴厘岛的游客最新的观光景点。抵达位于努沙都瓦的燕窝工厂后，首先会拿到一个无线接收耳机，与工厂的解说员连线，方便在厂区内移动时能够清楚地接收解说员的同步介绍讲解。然后呢，会带大家参观燕窝模型，展示柜里摆放有各类燕窝样品，介绍原始采摘燕窝的方法，不但会破坏生态环境，同时影响到燕窝的产量及品质，讲解科学养燕的方法，如何透过温度、湿度、光线、声音、味道以及地点等各类条件的控制，来吸引燕窝进入人造环保燕屋造窝。现代化的燕屋养殖和采摘方法，让燕屋的品质比野生冻燕提高许多。解说员还会在模型屋播放小燕子求偶的录音给参观的游客听。游客接着参观燕窝的清洗加工制程，也是把关燕窝的最重要的制程。如何确认燕窝不被添加漂白剂、防腐剂的关键，清洗挑毛。现场可看见穿着白色防尘衣帽、戴口罩、清一色的女性员工隔着大玻璃在房内专注地清理燕窝。接着导览透明全隔离的无尘低温自动化生产线，游客在此隔离26公尺长的大玻璃墙，可参观一整排各项机械设备组成的自动化生产线。首先，均量的燕窝将会装入试管中备用，待机器设备完成洗平、烘干过程后，装燕窝程序由工人在生产线上完成。装好的燕窝，在经过高压帮腐加入冰糖水后，将会由自动加盖机盖上专用的真空安全盖。为了确保品质，装入燕窝的玻璃瓶都会被送入真空封盖机，将空气抽出，然后在机器内部自动完成锁盖的动作。此时，瓶内的空气已被抽出，成为真空状态。生产线继续将燕窝瓶送到下一站的真空打碱机，以电脑扫描瓶内真空状态是否符合标准。不符标准的瑕疵品被扫描检测到后，安全装置就会被启动，将瑕疵品从生产线移除。符合真空标准的产品最后来到收集圆盘，再以人工移放到专用的笼车内，推到隔壁房间的杀菌室，准备进行杀菌作业。一般以为罐头的食品可以保存几年，是因为添加了防腐剂，其实并不是，是因为有了杀菌釜这样的杀菌设备。灭菌的原理是在摄氏121度，以高温高压连续杀菌25分钟，所有的真菌孢子都会被破坏掉。此时，瓶子里面就会呈现无菌的状态，所以不需要添加任何的防腐剂。经杀菌釜杀菌后的产品不开封，可以常温保存2年。工厂以真空高温高压灭菌所生产的浓缩即食燕窝，是印尼独家技术，经送交 SGS
实验室检测，检验报告证明所生产的是无菌的安全食品。完成杀菌的燕窝，经输送带送到隔壁的贴标室，由电脑喷印机直接喷印制造日期、批号及保存期限后，由品管员目视检查每一瓶浓缩燕窝是否符合标准，然后送入自动贴标机后，将每一瓶浓缩燕窝贴上产品标签，再由品管员再次检测，确认产品是否完美，最后装箱出货，整条流程在此结束完成。自古以来，燕窝在中国就有极高的保健和医疗价值。三宝太监郑和七下西洋，在印尼发现大量的燕窝，进贡给明成祖。太医即把燕窝、人参、鲍鱼同列为滋补圣品。在清宫档案的记载下，乾隆下江南时，每日早晨必食用冰糖燕窝粥。慈禧太后的早膳，一桌30多样菜肴中，用燕窝做菜的就有7样之多。燕窝在清代不但被列为3珍海味8珍之首，也成为华人3大补品之一。最后，游客可以在厂区贵宾室内选择自费品尝冰糖燕窝。出口处设有土产纪念品店，供游客选择。由印尼国家标准局所认证生产系统的福馨燕窝观光工厂，是造访巴厘岛游客解开燕窝珍稀神秘面纱的旅游新景点。